大家快看我身后这只小猫咪，这是我们帮深圳的粉丝找的一只矮脚蓝白矮脚乳白呀。来，小乳白往前跑，跑起来，我们往前面走啊，走到前面给你休息一下。你看小乳白现在走起路来还是挺有意思的，你看散步，小狗小东西，差点说错话了。哎呦天哪，它钻进我衣服里面了，你干嘛呀？啊，在这里，你干啥呀？出来，出来，出来！我们看着它好像很小，但是它拿在手上真的很有重量啊，壮壮的。你有这么热吗？啊，这风这么大的吹的，还这么热呀？啊，我去，看这个粉爪爪好肥呀！你看这爪爪，你看印出来了。我们之前的小猫咪的爪爪都没有这么大。我们矮脚猫一定是要前腿短，后腿长啊，这样子才是标准的。如果两个腿都一样长，或者说前腿长后腿短的话，那这样子猫咪就是有先天性的问题啊，知不知道？还在吐舌头呀？啊，还在吐舌头呀？这么热的吗你啊？好了好了，这么热，那我们就回去好吧？来，我们最后再走一段啊，走，跟上我啊！你不是想回家吗？怎么不走了呀？就往回走，回去啊！这不要往回走了啊！来，跟我走啊！来，跑起来，跑喽！哎呦，小短腿，快跑！下次我们经常到外面来，带你吹吹风、散散步，好不好呀？你这么喜欢这儿，跑起来！好了，观众们，我们跟大家说拜拜啦，我们回家喽。